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视频。孙颖莎如今备受球迷粉丝的喜爱，实力也非常的强，甚至经常在各大比赛中身兼三项，而她也包揽了女双与混双的冠军，其中女子单打冠军难求，毕竟很多运动员最想得到的就是女单冠军，这也是证明自己实力的一场比赛。那我们这里就圈个有用，一起了解一下孙颖莎身兼三项的利与弊吧。如果您觉得我说的有用，欢迎给我点一圈三连。我们都知道本次大满贯女单比赛中，王曼昱战胜孙颖莎，很多球迷都觉得孙颖莎的运气太好了，每次都能抽到强大又难打的选手，相比较陈梦的运气要比孙颖莎好很多，为此让很多球迷开始怀疑国乒在保陈梦夺冠。而刘国梁对孙颖莎的评价也十分高，认为孙颖莎是个难得的人才，可见刘国梁多么看重孙颖莎。不过关注国乒的一定知道，孙颖莎差不多在每场国际大赛中都身兼三项，而其中有利也有弊，甚至对于孙颖莎女单的冠军来讲势必大于利。毕竟孙颖莎之前一直缺少主管教练的指导，处于一个散养的状态，随后才安排的邱毅可教练，而身兼三项对体能也是一种大消耗，所以在单打上还是有些亏的。然而从整体来讲，身兼三项也是对他的认可和信任，毕竟国乒还是很重视国际大赛的，所以不可能随意排兵布阵。同时结合孙颖莎的状态、技术、打法以及全面作战能力等因素综合考虑，也为了孙颖莎在大赛中得到更好的锻炼，并不存在保谁夺冠一说，因为冠军都是靠实力打出来的，并不是靠保出来的。而孙颖莎在之前能够排名世界第一，虽然不如王曼昱战绩那样惊艳，但孙颖莎身兼三项，积分也多，所以就保持了世界第一的排名。并且刘国梁在排兵布阵和制定战略的时候，考虑的都是每名球员的技术、打法和状态等各方面因素。乒乓球作为国球来讲，每一个项目都代表着国家的荣誉，所以也是孙颖莎的责任，而此时她能够迎难而上，可见孙颖莎的心理素质也非常高。如果孙颖莎能够接受住考验，在接下来比赛中也希望孙颖莎能够越战越勇，继续再创佳绩，早日完成单打冠军和大满贯。